爸爸，哎呦啊！我是张哥，今天来老表家，刚才在干嘛？赵老表，赶紧过来，老表，赶紧过来一块收麦，有个帮忙。收麦来啊，收麦。哎呦，我要找你收麦，今个不得不来了。啊，你好，赵老师地址啊？地址啥？不用那种，要收麦和收割机。啊，低头乱摸，收割机乱摸。帮忙。我呢，这老样子。啊？走。要这两天天气好，抽出来赶紧收了来着。是的。啊？俺那没收嘞，俺那收那一点儿。去哪里了没？那走呗，我跟着能去。走。加底。收麦。走吧，我开个车头了。开车过去不家？过去了呗，过去我不远，走吧。啊，在挂砖上等着。哟嘿，你出来，把它装了。买单。哎呦嘿。哎呦，没事儿，还也好了，他开来跑得也快。这收割机收不住，我那点料都管，他收割机过来一料都收完了。那电线杆呢，我也得收了，也得割了。这都得哪几个链呢？啊，你呢？赞比亚有没有？有。哦，一会儿我让你看一下我们中国收麦子怎么收的，你们国家是没有的，应该没有。这个收割机他们那边没有。你们赞比亚有没有？有嘿。OK。等一下，他们还得到地上吗？到地上。耶，马上可能跑过来了，皇宫跑过来了，快不快？马上就收完了，7分钟。行。好。啊！快不快？爸爸，哎呦啊！妈妈嘞，爸爸。看那边。哎呦啊，爸爸，妈妈嘞！哎呦啊，爸爸。爸爸，哎呀！好，再走。走没了。我那哎呀 OK， 我得拿了。别拿了。来，我。那这几天晒的这没？收了。好吃，爸爸，好吃。好吃。磨面。磨面。
面条。我的意思给你拿那个锅盖熟了的吃给你看看。安妮呢？好吃。糊的不糊的？我好吃吗？没有。安妮呢？收割机糊的不糊的？不的。赞比亚有吗？有一天天这个它哦，小呗。咱别说这个小，这个 big。哦，他那是小，没有咱国家的大。好看。走，上那儿装，往边靠点，靠根儿。Go！ Yo, get out! Move! 吃吧。再要2亩多地儿，拉7车了吧？啊，老表。啊，7车。不让。这好也划不到6。可拉完了。好。我们这一块就一块了。安妮呢？怎么吃饭？怎么请我吃饭？不吃。啊？不吃。我吃。在这表个干鸡。我给你们干活了，给你们帮忙干活，要请我吃饭。你这山鸡，不去？不去把你是喝完了。在他们那国家允许的。你在咱们国家，你看办上我嘛都可以请吃饭。他那不这样。他那不说。跟他沟通嘛，跟他说，他还是不懂的，跟咱国家还是不懂。不懂感恩，他们呢，还是感恩的事情弄不懂。改天我给他带着老表找一个翻译，给他讲讲那中国的文化，多讲讲，这不容易的。OK 了，哎，往后倒，往前走也行，往前走，走，好，把塑料布叠着走了。哎呀，走吧，你们回家。我开车。也谢文涛的院了，滚。那个人我这说。我们家。爽。哎呀。你才行嘞。文涛这院多少年没住过了这。还有2辆摩托车嘞，老表你管骑家的。老表摩托车会骑不会啊？还是大摩托嘞这。大摩托车。啊。你看看125的这。乖。老表会骑不会啊？他还会骑，要还骑不骑不过他会骑那2轮管，那个小的管，这个他骑不住呗。安妮呢？来，摩托会骑不会？No， 不会。你不会啊？这个。啊？会开这个啊？这是小 baby 开的。小 baby。对。这个你开这个好开，这个。这个金头开，那个你，那个好开。好开。对。谢，快，谢完该吃饭了。哎，这些咸吗？我走过去呢，这弄完了。弄完了，你就炒菜去了。我不给他，炒啥菜？炒菜我也不给他。要上班了。不给他，这不是下午没事了吗？那下午没事了。
啊，这今天晒买不中，晒买不中。一会儿炒点弄干好它走了，我都走了，不给点吃饭了，回家。吃饭，回家，快吃饭。我吃我们家的，不吃你们家的。刚才说让你请我吃饭的，你又不说。 OK 了，拜。OK 了，OK 了。啊，走了，走了，拜拜。拜拜。 See you tomorrow. Tomorrow.